天，这太给脸了，这是就一瞬间就好了。哎呦我天，我们不过正好我们这个时间也这么多次，应该没有，我没看过你一次有这个后面背景是潜艇那个镜头的。哎，yes， 哇，这个。今天的这个天气实在太恶劣了，哇，大风下雨，我们的摄影师真的非常辛苦大家。这需要一整个团队才能把龙舟组安装回去。鞋子都湿透了，我们的团队都太拼命了，这一点今天这个工作真是太辛苦了。这个团队这些工作人员太拼命了，特别冷，人都冻僵了。中国队队加油！庆祝我们今天完成工作啊！来，大厨，太棒了！加广东人，加油！加油！文妮导演，谢谢你们做的好菜。